年节将至，桃园芦竹区警分局在九号上午来到附近的菜市场，向摊贩与民众宣导春节交通管制和反诈骗知识，并致赠防疫红包，祝福大家春节愉快。那这个时间呢，也是我们警察在加强重要节日安全维护工作的重点时候。那我们在治安的方面，我们会加强防窃、防扒、防诈，以及金融机构的安全。那另外在交通的方面，我们要呼吁我们的市民朋友们要注意交通安全。那我们也会做好交通顺畅，让大家都能够行车平安。由于疫情仍未平息，这次警局也特别准备包藏口罩的红包，提醒民众春节时仍要做好自主防疫。当然，现在的疫情仍然严峻，那我们也呼吁我们的所有的市民朋友们，外出到公共场所一定要戴上口罩，做好防护的措施。那另外，那我们的芦竹分局呢，一定会把我们警政工作做好，然后呢，让大家都能够平平安安的外出啊，快快乐乐过年。谢谢。第一次看到人民保姆来市场发红包，民众们都纷纷上前索取，并感谢警察一年来辛苦的付出，期盼新的一年治安能平稳，交通能顺心，疫情罩得住，让民众安心。记者刘雨婷，桃园报道。